燃气灶打着火，一松手就灭了，怎么回事？有客户说他家燃气灶就出现了这种问题。其实像这种故障很常见，不过原因一般都很简单的，我们只需要仔细的看一下这火焰，就能大概判断是什么问题了。我们去看看。好，它做的很好。你松手了，立马就松掉，我估计应该弹簧坏了。好，换了。看，哦是这样的行，对吧？就这样的问题。好。像这个燃气灶这边上有一个感应灯，所以说我们先打着火，看一下火焰有没有烧到感应灯。你们看，已经烧到了啊，烧到了，但是一松手就灭，基本上可以判断，要么就是感应灯损坏了，要么就是热电五电磁阀损坏了啊。给自己看。如果这个火没有烧到感应灯，那可能是这个灶头脏了，或者下面风门没有调好。所以说这个我们检查这感应灯还有这个热电五电磁阀啊。直接把燃气灶掀起来，像这个就是一个感应灯，感应灯这个里面就是个热电五电磁阀，所以说我们先把这个感应灯换掉试一下。像这边直接给它拔掉，还有这里一个螺丝给它拧掉。现在随便找一根感应针，这里一个插头，这里一个螺丝。然后把这个感应针就这样放在边上，我们先试一下。点到火了，这个火也烧到感应灯了啊。好，可以了。现在松手也不灭了，厉害。那说明就是这个感应针有问题啊。就把这个旧的感应针给它拆下来，这里就一个螺丝。拆下来了，这边有点生锈啊，有点紧。然后把这个线呢直接从这个孔里面插进去。再来试一下，火烧到感应灯了。好，行了啊，就这个感应灯损坏了。其实这个问题啊还挺多的，这坏的特别容易坏。搞定。